哇哇哇！赶紧抽，赶紧抽！哇，哟！前天狂抽，抽的是那个腰酸背痛，所以呢就没有出来钓鱼，绝对不是因为空军才断更的啊！嘿嘿，不要想那么多。今天又回到了这个曾经狂抽的地方，沙滩呢。龟神在那里，我在这里，开始狂抽。跟着龟神混，饵料都不用开，直接过来他这里偷。他开啥鱼就吃啥，捏一坨饵料放到钩子这里，摁进去，再捏一下，调整一下钩子，避免它勾到手，放到指缝里面，一捏，再捏，捏得越紧，泡得越久。这钩子是千佑1号的，泡沫是最小的，应该是2到4毫米的那个。钩尖轻轻勾下饵料，挂到连接器上面就可以开钓了。咱们今天就用2个小鸡竿钓好了，不要多，2个能照样能狂抽。1.8米的杆子，3000的轮子，5.0的主线，30克的铅坠。咱们这个饵料直接给它挂到连接器上面就 OK 了，扣住就可以抛竿了。食指扣住主线，打开线背，绕到后面，往前面一甩，一甩的同时一定要记得放开手指，等它到底，到底了就关线背，收紧虚线，加上铃铛就可以坐等上鱼了，嘿嘿。哎呦，终于了，终于来鱼了！哎呦，我的鱼终于来了，再不来我都要睡着了。哇，这个可以啊，是不是大头鲢？我看一下。哎，会跑的。哎，脱钩了！我靠，就在那里脱钩了，是不是欺负我没睡醒呢？服了这个鱼，哎，难得来一口就跑了，臭鱼。是不是鱼？来了！哇，我的鱼终于来了，炒粉了哦，这个不小哦，就是炒粉了而已哦。哎，这样子，哎，跑不了了，这个应该跑不了了，好给力！哇，让它溜半个小时，哇，直接起飞！哇，这个大，这个大2斤，2斤！哇，2斤！变形了！哦，变形了哦！被电过了，赶紧收入囊中，不要让它掉下来了。看我，变形的鱼，这个样子的 S 型的，哇，要不然这条鱼好大，4个巴掌、5个巴掌、1个巴掌这么大。岳父，对，终于了，我的鱼终于来了！哇哇哇！赶紧抽，赶紧抽！哇，哟！哇，大鲤鱼，对，是不是？慢点收，慢点收，收慢慢，收慢慢。哇，我都在那里睡着了我。哇，慢慢收，慢慢收。哎呦，不着急。来头我的手。我都是钓过大鱼的人了，我不着急。哎，该不会有点转圈圈的？该不会是打桥吧？是什么啊？什么鸡物啊？哦，我知道了，哎，这个鱼，哦，鸡物，哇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哎，抓回来，这个好啊，这个好，黑，看看黑鱼呀，哇，黑鱼，好久没钓过黑鱼了。今天也算是一条大鱼了，这个累半斤8两了，黑鱼1斤，丢来，原来是嫩豆腐。这样感觉来了。怎么了3那种，这是菜 ，OK。收竿鱼，收竿鱼，终于等到收竿鱼了，收竿鱼。土鲢，应该是土鲢了，收竿了啊！这个收竿鱼等好久了，下午都没怎么口啊，非常少的口。主要因为下午这里走水太厉害了，不好钓，只可以上午钓这个位置。
下午钓没啥希望，这个就收干鱼了。收干了，收干了。虽然今天没有狂口，鱼口很差，但是今天起码没有空军，有收获，有收获。看一波，看一波。看一下今天的收获，虽然鱼口不是很好，但是鱼不小了哦，一共14条啊。大土鲢 K 型的，你们见过这么 K 型的鱼吗？我解掉的啊，最大一个，可惜它是 K 型的，全都带走，拿回鱼塘里放着。我还有一条鱼在这里哦，这是我的一货哦，看，呀，好多蚊子来咬它，让它在这里被蚊子咬吧。再见。又开始放鱼，今天新增14个小伙伴。哎呦，好生猛哦，好厉害哦！这大土鱼。点赞加关注，狂抽加爆户。